饿了吧？这是什么？果干。嗯。哎。 甜吗？爹，若娘娘真心喜欢娄公子的话，为何会这样喂陶干与他？这与魏犬畜有何不同？夫人这话说的就不妥了。依夫人看，恩爱夫妻，该如何喂陶干，才不像喂狗啊？那自然是用手，喂到对方的嘴里才是啊。那如此说来，你我也不算是恩爱夫妻。 夫人就未曾亲手喂陶干放到我嘴里，我们怎么一样？我们可都是老夫老妻了。年轻的时候你也喂过呀，不过现在也不晚，我这就管他们要陶干去，也好让他们学一学真正的恩爱夫妻究竟是什么样。将军，你就别再闹了。<笑>晴天白日，都城城门设置关卡。 车队只让进不让出，夫君有没有想过，是否有何不妥？是啊，闲杂人等，莫要扰乱公务。我乃曲陵侯城池，奉旨回京，还望门侯行个方便。原是程将军，将军见谅，上方有令，说是有要犯逃。 小人奉命进言城门，入城者不论官职大小，不论所因何事，都要一一排查。程将军，小人斗胆，请程将军待到明日，大约便可入城。明日？莫不是门侯欺我官职太小？下官不敢。小的也是奉命办事。程将军，不论官职大小，都要等。领将军到！快走走！快上来！快开城门！快快往前！快！ 又见面了，程娘子。林将军，伤口好些了，今日可是又有军务要处置。小伤而已，早就无碍了。这些时日，也碰不到伤处。阿父。 之前三叔与你说过吧，去华乡路上，我和三叔母遭遇劫匪，是林将军救了我们。多谢林将军救命之恩。程将军不必这么客气。程娘子与在下历经生死，又为在下宽衣疗伤，大家不必这么见外。 程娘子脸色苍白。
可是病了，，既然身子不舒服，就早些恢复休息吧。都城岩舍关卡，在此排队不知还要排多久，就让在下护送你们进都城吧。 城中小女娘们都为林将军倾心，若没他，不知何时进得了城。阿瑶，进入的城来，你还不赶紧回去，叫你我知事禀明你阿母。对，我这就去。程将军、程夫人，楼瑶就此告别。驾。